headspace, got me in my headspace. Read the same book, but I'm on the next page. I'm the reason why them honeys wanna G-ride, living by the seaside, but I'm on the next wave. Headspace. Headspace, got me in my headspace. Read the same book, but I'm on the next page. I'm the reason why them honeys wanna G-ride, living by the seaside, but I'm on the next wave. 请进。嗨嗨嗨嗨，安安，史进，世轩，世轩，问你，好，问你，好，问你，拜拜，三位了，好。那我先随便写一句好了，欢迎光临，这是免税店。好，你随便下扣啊，乱写。今晚睡意暂时算不出。撑不住，但还是痛几次，是忍不住，然后忍不住情节情节，虽依然是还算不出点鲜明优势，也未免欢迎光临这免税店。Yeah yeah, slow breathe, slow breathe, stop。他就也会每天，可是也会好像怪怪，我想一想哦。那就直接不要回了。皮卡丘也没电，好，比较没那么醉字。没电才会睡着，有电就睡不着。对，这是我在想。皮卡丘在放电。好，我想想，我想想，因为我很想押韵，我想押。其实你知道现在有押三个字，一二三，一二三。嗯，对。撑不住，但还在痛击吹，也还是忍不住。再加快一点。今天虽依然是算不出点线面，有时也未免欢迎光临这免税店。就是前面可以松一点，后面紧一点这样。是你那样的？对啊。哇塞！你好突然，完全看不出来。我刚才一度以为你还在，不是因为那是加上他刚回答那些小学生答案的关系，主要是这个，我觉得原本以为只有外表，就想不到连智商也动你，不是那不能智商，我是觉得是那是社会年龄，你知道吗？我刚才还想说你可能是还在念大学，不错，开心还难过，那开心吧？为什么？为什么我们看起来那么老啊？可我以前长得比现在老。我们在找胖的照片给你看，然后绑马尾，然后比较胖，看起来很像四十岁。哎、欸，其实是台哥的发型，但我有留到比台哥还长，我留到这里。没有，你有胖过、欸？我胖过，你这样好像一个谁哦、喔？你好好讲，就是不知道那是谁，谁都可以是的那种人。社会年龄，你知道吗？如果你再找更像，更不是叮叮哐啷，是比较像木头的。我觉得他现在他有泛出来，我觉得还 OK。好，因为到时候我会加一点点筛选。什么是泛出来？就是他弹完之后有一个就是我还蛮喜欢，而且他声音有一点点脏。如果你把这个直接 pitch 掉下去的，你说这样，不是是直刚那轨直接，然后你挂那个 pitch shifter。我再找一个音色，我们再来试这个，因为我现在觉得他这样蛮好。好 ，OK， 听你的。我是没有那么喜欢这个，我觉得好像现在更想睡觉，就是是想说不要睡觉，所以他感觉会热闹一点。再找跳一点点。嗯。我找一个鼓，它很适合某一种鼓点。我不然直接塞入。等一下，我来把它拿起来。所以，我请问你，你创作的过程中有没有就是，比如说一首歌，但是没有办法一下子写完，你弄了很久很久，有一点点进度，一点点进度，可是最后结局是它是一直写出一个很好的一个。我觉得蛮多，我写到专辑的时候会变这样。哦，真的哦。对，因为专辑我其实会先把框，我把框专辑名称都定好。里面有什么内容我都定好，要写什么歌我都定好，然后一首一首写掉，然后所以你会对那首歌有
他在专辑的承上接下的意思，就音乐和内容嘛。我是内容摆在音乐前面的人。我不会看吗？我不会看，我不会看，我不会排斥。其实啊，我刚才觉得写中文会有一点点，会有一点点局限，因为中文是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字，但是英文的话，它其实有的是一个字好几个音节，音节是可以连的，所以也许写完之后，我也可以研究一下。对，因为有一些字，比方说站啊，它那个安，其实你可以想象它是英文最后 n 结尾，所以你后面假设不是十，假设是还的话，就可以有那个 n， 然后再接到另外一个母音的这种，它对它就会有点像英文这样子 ，Janet 这样子 ，Janet 可以用这样子去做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感觉。你跟得上吗？嗯，我试试看。好，你试试看啊，我试试看。好，就放我。那你可以唱前面，然后唱后面，就是前，然后这边再给我唱，你就只唱前面头两个。他不出这面水电我觉得他算很快、嗯哦、我们才一下下就真的生出了东西了。对，而且我是第一次看到这种幕后的过程。有兴奋吗？有，可是又有点觉得好像帮不上忙，原因是因为跟我名字差不多，因为我写的词曲不是这么嘻哈，就是风格完全不同。帮不上忙很正常的、啊、可是我就会很想要可以，就是因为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突然好像会变成什么都不认识，不是挫折感。你只是喜欢拉面，可是面食有很多种，它可能有炸酱面、有拌面、有汤面、有凉面。你只是喜欢拉面而已。然后我们今天可能是做，可能是对它能够把你的素材重新包装的很好出来，就是专业这样。我只是希望我回家功课可以打实一些。我眼睛一直有东西，有一直弄。好，我跟你讲，你回去尽情创作、嗯，用你的权利。我刚其实有想到，又有敢讲，因为我觉得讲了会被打枪。可是我想跟你讲，因为没有，我也不想听。你听一下。好，你讲。尬电还是尬不过比卡丘。我现在就是嘎嘎嘎嘎可以了。我跟你讲，你回去全力创作，然后给老师，然后让老师挑哪一段可以，哪段不行。能用上最好，没用上也没关系。你不要，你没有在那难过哦。对，但很厉害啊，我觉得。每个老师擅长的工具都不一样。我们前一组是用钢琴跟吉他，然后这一组是用电子，我觉得也蛮屌。这种真的是比较新，就是我自己接触来说，算是第一次。好啦，下班了，下班了，大家再见，拜拜。下次要交那个回家功课，拜拜。